问你有中过新冠吗？COVID 啊，有，请问你中过 COVID 以后，你有没有这个？就比较累，你也是一样的。一样的，那这个感觉大概持续多久？差不多几个月了都。我中过，我只有短期的症状，就是刚刚中的前大概2到3天的时候吧，就是有一点那种什么头痛，然后喉咙痛，然后发烧之类的，但过了以后就没有事情了。有，我也中过。我会说有短期吧，我的症状是会比较累一点，持续了差不多2-3个月吧。就是这个后遗症，你是有吃什么药去干预吗？还是自己就好了？没有就是让它自己好回来。我觉得它应该是自然变好的，但是因为头太疼了的话，我是吃了一点那种就是治头疼的药，然后还有就是嗓子疼的那种，有点像那种治嗓子疼的药，但是大概持续了2天以后就好了。吃药大概几天康复的5-6天了。我们现在送一下这2个人一个非常好喝的咖啡雅莎，就是小小的意思，感谢你们的时间来帮助我们回答问题。